少爷，您昨天在林家，直接把桌子都掀了。不让我上桌，都特把别吃了。那后面和他们的合作，老周，接下来和林家的所有合同全都终止。是少爷。另外，林氏那边有个叫周子轩的，到处放话说认识咱们部门经理，能走内部通道。你查了？查了，他在萧氏没有任何关系，连前台登记都没有。要不要警告他？不用，让他继续说。老周，去年林氏质检1次不合格，2次逾期交货，资质勉强 B 级。合作部什么意见？建议给 C 级名额观察1年，毕竟是老公合作5、6年没出过大问题。资质不达标是硬伤，合同金额太大，一旦出事全链受牵连，按流程通知暂缓。萧寒，你怎么还不回来？物业那边说，小区安防系统要升级，方案出来了，等您定时间。另外，林家物业费欠了1个月，车位免费绑定，明天自动解除。正常催，按规矩，不用免也不用加。梅兰，萧氏通知了，咱们林氏和萧氏的合同没批。什么？周子璇不是在打点关系吗？怎么就没批？通知说资质未达标，咱们去年那2批货，我早就说要换那条生产线，你一直说花钱太多。你就是太老实，做生意光老实有用吗？得靠人脉。我这就找周子轩，他发小在萧氏当经理，人家一句话的事儿你别管了。梅兰，周子轩那边到底靠不靠谱？他每次都说快了，到现在一个准信都没有。怎么不靠谱？周子轩父亲可是国际顶尖投资专家，上次你不是见过，人家犯得着骗咱们？等着，我现在就约他。子轩，萧氏的合同今天通知暂缓了。你不是说打过招呼了吗？你林叔急得嘴上都起泡了。看来上次找的演员演我爸，这老东西还是有些不信啊，一定要稳住他。阿姨别急，暂缓又不是不批，大公司有流程的。你想想，萧氏1年几千份合同，哪份不走1个月？还得等多久？工厂几10号工人等着开工。我跟您说实话，萧氏换新总裁了，现在所有合同都压着。新官上任3把火嘛，烧完这阵就顺畅了。就这2天。子轩，你别哄我，这合同要是签不下来，林家下半年就断粮了。阿姨你放心，若雪的事儿就是我的事儿，等合同一下来，咱们就是一家人。林家的事儿就是周家的事儿，到时候让我爸帮你们对接客户。还是你靠得住，不像那个萧寒，3年了屁用没有，吃我的喝我的，倒学会反咬了。哼！子轩，你吃着，我先走了。等把你哄高兴了，我和林若雪的亲事就成了，林氏到时候就是我的。那个萧寒昨晚一个臭保安，拿什么搞保证？少爷，周子勋今晚跟赵美兰吃饭了，这是视频。另外，物业那边说，林家催缴通知发了，赵美兰还没去交。不用管周子轩，我倒想看看他能编到什么时候。对了，我之前当保安，工作还没交接完，明天下午我回去一趟。是，我这就去安排。不用大张旗鼓，我自己回去。听说萧氏换新总裁了，可年轻了，也姓萧，好像叫什么来着？萧寒。若雪，你未婚夫不也是叫萧寒吗？他们该不会是同一个人吧？怎么可能？我的未婚夫他就是个保安，别瞎说。为什么我的心这么慌？难道和萧氏的合作出问题了？妈，
咱们是不是太指望周子轩了？他每次都说快了，可从来拿不出一点实际东西。你懂什么？周家什么家电？人家能骗咱们？那他倒是拿一个电话记录出来，什么记录都没有。还要什么记录？昨天我可是见过子轩家里家长了，那可是国外顶尖家族。过段时间你就跟萧寒把婚退了，好好跟子轩处，这事我做主。妈，你凭什么替我做主？我根本不喜欢他。什么不喜欢？那个萧寒有什么好的？要钱没钱，要关系没关系，你到底图他什么？喂，你好，是赵美兰女士吗？我这里是物业，有些事情需要您来一下。赵女士，您家物业费欠了1个月，一共8800，车位免费绑定已到期，续费需另外办理。欠了1个月，之前怎么没人催？之前都是肖队长用内部名额帮您绑定车位免费，物业费也一直是他垫的。他离职后绑定自动解除，欠费需要结清。啊，垫付？他一个保安，上哪有钱垫付这么多钱？妈，我前年听萧寒说他家房子拆迁了，会不会他是拿这个交的钱？那是他应该做的。他住我们家3年，吃我们的，喝我们的，交这点日业费不应该吗？好了，既然没事儿，赶紧交钱走了。这个萧寒存心让我出丑，这事儿必须问清楚。萧寒，你交物业费怎么不早说？走了就解绑，现在物业追着我要钱，你什么意思？存心让我出丑？还有事吗？没事，挂了。敢挂我电话，真是反了天了！这个白眼狼还敢回来！这段时间还是要多看看。萧寒，萧寒，你不是走了吗？怎么又回来了？过来看看安防。看看你骗谁呢？跑回来纠缠若雪是吧？我告诉你，若雪跟你没关系了。妈，您别生气了。萧寒，你也别闹了，赶紧给我妈道歉。怎么让你道歉还割了你的肉了？让大家评评理。萧寒，你住我们家3年，工作也就保安，要钱没有，要能力没什么能力。哦对，你交了物业费，还有车位费用，可一走就把所有的费用停了，你是不是故意的？物业费，若雪下个月自己交，难道还要我来给你交？车位用的是我的工龄名义，离职了按物业规定自然结板。你少跟我说规定。你住我们家3年，交这点物业费、车位给我们，不应该吗？现在走了就结板，你不是算计好的，谁信？我算计你？不好意思，你还不值得我萧寒算计。好啊，大家评评理。住女方家3年，1分钱没往家里拿过，现在还跑回来说他垫了多少钱？赵大姐，萧寒这孩子平时挺实实的，话也不能说这么绝吧？对呀，这是不是有啥误会？赵美兰，3年来物业费我交，买菜做饭是我，你说和我没有任何关系。好，不过现在都结束了。切，攀上个物业经理就学会摆谱了。我告诉你，过2天若雪就跟子轩订婚了，你趁早死了这条心。一个保安还想娶我女儿？萧寒他难道真的不是在演戏，故意气我？真的不在意我和周子渊订婚吗？靠！这车我1天2800租的，好在赵美兰和林若雪面前装逼，这我哪赔得起？之前听赵美兰说，这小子家里曾经拆迁过，肯定有钱赔，还能在赵美兰面前打压一波萧寒，血赚啊！萧寒，我车刚蹭了，都怪你刚才当着道，赶紧给我赔钱。什么？又是他？萧寒，我就说你回来没安好心。老刘，调监控。是。哼，周子轩，我站在200米外就能挡住你的路了？萧寒，你个臭保安！肖总，这是监控视频。
违规在小区内行驶车辆，存在安全隐患。老刘，你这物业经理就是这么当的？肖总，什么肖总？攀上个物业经理就学会摆谱了？就是，保安队长现在也叫总啊。肖总今天来表面是交接工作，实际肯定是来检验我的工作效率，绝对不能出错。不是，你们抓我干什么？他一个臭保安！先生，你违规在小区内行驶，现在请你立刻离开。小韩，你不能走。小韩，你别以为你和物业经理关系好，我就让你回来。我告诉你，休想！我林家不缺你那点物业费。好，说完了吗？我还有事。有事儿？你个臭保安装什么装？我告诉你，我家若雪马上就和子轩订婚了。挺好，恭喜。不过3年感情，我提醒你，看人要擦亮眼。他是真的不在意我和其他人订婚。我提醒你一句，看人要擦亮眼睛。萧寒那句话什么意思？难道周子轩有什么问题？妈，你有没有想过，周子轩他可能更不认识萧氏的人？若雪，你怎么又胡说？周家什么家底？那可是国际顶尖投资者，用得着骗咱们？可他每次都只说快了，一条微信截图都没有，一个电话记录都没有。妈，咱们把希望全扎在他一个人身上，万一他根本办不了呢？行了，没有万一。我跟你说，这事儿没商量。可是，毕竟萧寒是我未婚夫，而且婚约还在公证处公证过的。公证？我看你就是被萧寒那小子迷了心窍了。行，既然如此，那就彻底断了你的念想。萧寒，你耽误若雪3年，我也不跟你计较了。明天你过来，把3年前签的订婚婚约取消，利索点。明天下午我过去。少爷，是赵美兰。当初从林家走得急，倒是忘记婚约公证过。我明天就去取消当初的婚约。那明天您打算怎么谈？不用谈，协议我已经拟好了。另外准备的豪华庄园婚礼场地取消了吗？已经取消了。是时候当面了结了。哟，租的谁的车？保安1个月挣3000，租这车1天得花你半个月工资吧？萧寒，你装给谁看呢？弄辆豪车给自己撑场面，退了婚也得有面子是吧？等今天他和林若雪彻底解除公证的婚约，我的计划就成功了。你要真有这车，还用在我们家蹭吃蹭喝3年？子轩，你看见没有？这种打肿脸充胖子的人，幸好要退了。说完了吗？不是要退婚吗？还退不退？退，当然退。进来签了，赶紧走。协议在茶几上签了，别耽误时间。协议我带了。你带的？我让你来签我的，你带什么协议？这3年，我住的是保安宿舍，你们吃的菜是我买的，饭是我做的，林叔半夜急诊是我背去的，修车是我垫的，车位是我拿工龄换的，物业费是我交的。赵阿姨，我欠你。你买菜做饭那是你该干的，你住我们家。我住的是保安宿舍。3年前在校园里认识若雪，婚约是我要定的。现在这婚要退也是我不退。周先生，您身为萧氏集团的副总，怎么亲自来我们家？我林氏和萧氏的合作哪能让您亲自上门？子轩，你之前说你的朋友是萧氏副总？赵阿姨，萧总，集团车案那边有个100亿项目，需要您返回萧氏集团立刻处理。萧氏集团副总，他叫什么？萧总？你刚才叫他什么？靠，什么情况？一个臭保安怎么可能是总裁？我知道了，你去车上等着。萧寒，什么老周？我见过周副总，
你别以为随便找个长得差不多的人就能忽悠过去。再说，堂堂百亿集团副总，怎么可能给你当司机？我其实也只是见过周副总一面，印象不深。小海，这到底怎么回事？对，子轩说的对。萧寒，你租辆车雇个人，弄个假文件夹，就以为能骗得了我？你知道子轩在萧氏有多少关系吗？你敢在他面前装？你在萧氏有关系？我发小在萧氏做部门经理，你的底细我门清。一个保安租了辆豪车，印了几张假文件，就想演霸道总裁，你演给谁看？听见没有？子轩认识萧氏的人，你装什么装？萧寒，你到底是做什么？重要吗？我问你话。跟他废什么话？到现在了还在这装神弄鬼。子轩认识萧氏的人，他能骗得了谁？对，我只是个保安，这车是租的，司机是雇的，文件是假的。你们可以继续信周子轩，协议我带过来，签不签随你。要退婚也是我们林家来退，你一个保安有什么资格写协议？拿着你租的车、雇的人印的假文件，给我滚出去！林若雪，你不用问我是谁，你是谁，我今天知道。看见没有，被拆穿了就跑。什么萧总，萧氏总裁能在他那个保安室窝3年，说出去谁信？还是子轩火眼金睛，差点被他唬住。租个劳斯莱斯，印几张假文件，演戏演全套，我呸！若雪，你干什么？妈，3年了，每次你骂他，我都没说话。他说的对。你疯了？你签什么字儿？那个保安……妈，不管他是谁，这婚我该退。子轩，你跟赵姨交个底，萧氏那边资质审核通过了吗？快了，就差最后一步。哪一步？具体卡在什么环节？终审啊，大集团流程多，材料已经到终审委员会桌上了。终审委员会几个人？什么时间开会？你朋友在哪个部门？若雪，你审犯人呢？我在萧氏有哥们儿，板上钉钉的事儿。若雪，怎么跟子轩说话呢？子轩哥，这些材料你交上去多久了？2周了。萧氏这种大集团，终审就是走个过场。技术合规部刚转过来的，周子兄以林氏名义提交的材料有明显造假痕迹，财务报表3处关键数据被修改，供应商等级跳了2级。结论：不予同意。驳回。要不要通知林家一声？资质被驳回，他们在供应商名录里会被标记。不用，周子轩自己会告诉他们，如果他敢的话，以后林氏的事不用特别处理，一切按流程走。明白。赵姨，我先走了。萧氏那边一有消息，我第一时间通知你们。妈，你有没有觉得不太对？什么不太对？萧氏供应商评审是5个环节，他连流程都说不清楚。除了子轩，现在还有谁能帮咱们？萧寒那个废物已经签字走人了。若雪，大上午的找我什么事儿？我昨天查了萧氏的评审流程，你说材料到终审委员会了，但流程规定终审前必须完成实地考察，林家没接到任何考察通知。内部操作跟公开流程不一样，我那朋友走了内部通道。哪个朋友？叫什么名字？在哪个部门？林若雪，你怀疑我？我为你们家跑了这么多天，我图什么？我查过了，你说的所有时间节点全是错的。这些材料你到底有没有交上去？林氏这个资质，萧氏根本就没打算给你通过。你们家底细你们自己不清楚吗？我是在帮你们想办法。所以你根本没把握能过。若雪，你没事吧？穆总监，萧氏那边明月湾的对接人换了，王经理调去了外地，新对接人还没定。萧氏那边问下周的项目协调会，我们这边谁去？对了，你听说了吗？萧氏那个年轻总裁好像退婚了。
具体和谁退的，一点风声都没有。3年前，萧寒消失，就连我这个青梅竹马都找不到，怎么突然出现还退婚了？你确定是萧氏集团的萧寒？对，就是他。穆总监，那下周协调会我先准备着。不用，以后明月湾所有跟萧氏的对接，我来。萧寒退婚了。明月湾2期方案董事会通过了，下午3点你公司楼下咖啡厅见，带上最终版图纸，别迟到。穆晚秋，你是去谈项目，不是去相亲。等很久了。刚到。你一点都没变，坐的位置还是背靠墙，脸朝门口。你也没变，进门先扫全场，找到目标才动。我上次见你，你家院子里的桂花还没砍。那棵桂花树其实还在，你搬家那天抱着车门不肯走，手都掰不开。我记得，我爸把我抱上车，车开出去3条街，我还在哭。后来你给我寄过一张桂花树叶，夹在信封里，一个字都没写。你不也回了？一张白纸，画了个圆圈。我刚到萧氏，就听说了一些事，关于你退婚的消息。是，刚退的。对于你的事，我一直很关注。你进萧氏，是为了项目，还是为了……都是。明月湾是真的要找你谈，顺路看看你过得怎么样。萧氏集团年度晚宴，子轩，你真的弄到了？我那发小在萧氏混得不错，晚宴名额公关部直发，周4晚上穿正式点，见到萧氏高层，合同在酒桌上就能谈下来。评审都没下来，哪来的晚宴名额？晚宴是公关部管的，评审是采购部，不同体系，只要能进场，什么事不能谈。你那发小叫什么名字？我跟你说过他姓刘，你又不认识，问名字有什么用？萧氏公关部姓刘的只有2个人，一个去年离职了，一个在外地分公司。哪个是你发小？林若雪，你够了没有？周4你们爱来不来，名额我留到周3。若雪，你是不是还放不下萧寒？妈，我查萧氏不是为了他，是为了林家。明天晚上穿正式点，见到萧氏的人态度要诚恳。妈，我今天查了萧氏的供应商评审公示，周子轩说的终审窗口上个月就关了，下次开放是3个月后。他连评审到哪一步都说不清楚，你感觉不到吗？萧寒在咱们家3年，他骗过我1次吗？你再说一遍。萧寒3年，没骗过我1次。3年，你骂了他3年废物。他每天5点半起来买菜做饭修水管，你骂他废物。现在一个连评审流程都说不清楚的人，你把他当宝贝。妈，你到底有没有判断力？你是不是还放不下那个保安？就算林家破产，你也别想再跟他扯上任何关系。退婚协议是你亲手签的，你忘了吗？我没忘，退婚协议在我抽屉里，每天晚上都看。妈，明天晚宴我会去，不是为了合同，是为了弄清楚林家到底被谁当猴耍。2件事：一，周子轩以林氏名义提交的资质评审被正式驳回，系统自动标记林氏3年内不得再次申请。2，公关部刚送来的年度晚宴最终确认名单，林家3个人在上面。林家没有资格进入晚宴名单。周子航通过一个员工的关系，绕过正规审核，弄到3个名额。那个员工昨天被开除了。申请压着。明白。若雪，过来试礼服。明天见到萧氏总裁，给我笑笑的甜一点。咱们林家能不能翻身，就看明天晚上。妈，你见过萧氏总裁吗？你连人家姓什么都不知道就让我笑。
我到底是你女儿还是你谈生意的工具？你说什么？你连萧氏总裁叫什么都不知道，你只有一个要求，让我笑，笑得甜一点，给一个不认识的人笑。你是不是又想说萧寒？跟他没关系，我会笑，但我笑不是因为你让我笑，是因为我想看看周子阳的脸在萧氏晚宴上还能撑多久。行了，都别说了。还在办公室？嗯。明天晚宴，你缺个女伴。我不缺。不，你缺，刚好我缺个男伴，凑一对。你这是谈生意还是谈别的？都谈。周子轩，加2位家属，系统里应该有记录。先生，抱歉，系统里没有几位的信息，这几张邀请函的编码不在本次晚宴嘉宾名单内。不可能，我通过渠道申请的，你们公关部小刘经手的。系统内查无此码，很抱歉，无法放行。你知道我们是谁吗？我们是萧氏集团的供应商林氏实业。女士，这是实时系统，不会出错。子轩，你到底在给谁打电话？你那个发小呢？不是说一个电话就能搞定吗？他可能在忙，晚宴期间手机静音。忙？我们被拦在外面，他在里面吃吃喝喝叫忙，你再打。子轩，你给我交个底，你在萧氏到底有没有关系？这3张邀请函到底是怎么来的？阿姨，我……你别叫我阿姨，你跟我说实话。萧寒，萧寒，你一个保安跑这儿来干嘛？怎么，保安干不下去了，改行给人当司机了？租的西装吧？萧寒，你装给谁看呢？那不是林氏实业的赵美兰吗？上次被萧氏暂停合作的就是他们家吧？在人家门口闹，嫌脸丢的不够。那个被骂保安的是谁啊？怎么看着眼熟？不知道。但你看他旁边那女的，那是云顶集团的穆晚秋，能让穆晚秋挽胳膊的男人，能是保安？认识，以前认识。肖总，里面都准备好了，主桌给您和穆总留了位置。几位，肖总吩咐了，既然几位对萧氏晚宴这么感兴趣，请跟我来。我就说嘛，肯定是系统搞错了。什么意思？这是让我们看电视？几位不在晚宴嘉宾名单内，无法安排入席。这是肖总特别安排的房间，供几位观看晚宴现场直播。晚宴结束后，请从侧门离场。尊敬的各位来宾，萧氏集团年度晚宴正式开始。他做主桌，他怎么会做主桌？不对，他一个保安，那位置肯定是临时坐一下，他待会儿就得起来。你们看着，他待会儿就得起来。他就是肖总，你的内部消息呢？赵姨，肯定是同名同姓。萧氏那么大的集团，怎么可能让一个保安当总裁？他要真是萧总，怎么可能在你们家忍3年？哪个总裁能当狗当3年？对，他为什么要忍3年？他图什么？有请萧氏集团总裁萧寒先生致辞。他不可能是萧总，3年前他入职档案上写的就是保安，这肯定是企业文化活动让基层员工体验管理层。赵姨，你别被骗了。3年，我骂了他3年废物，我当着那么多人的面让他做小桌。肖总，
阿姨之前说话不好听，你千万别往心里去。你看若雪，你们毕竟是校园里走过来的，你给林家一个机会，看在若雪的份上。林家资质不达标，这3年每一次续约都是破例。你帮了3年，就不帮了？我帮了3年，你骂了我3年废物。我不知道你是肖总。你不需要知道我是谁，你只需要知道，坐在你家饭桌上的人是给你林家续了3年命的人就够了，跟他是保安还是总裁没有关系。萧寒，若雪，我们已经结束了，我给过你3年的时间来续，够了。肖总，你跟若雪毕竟是真心过，你现在身边是有人了，可若雪等了你3年。这位阿姨，刚才在门口你当众说萧寒是你家的保安，给人当司机，现在知道他是谁了，又说你女儿等了他3年，这3年给你家当了3年保姆，你觉得这叫等吗？这叫伺候。你是谁？这是我们家跟萧寒之间的事。你骂他的时候没把他当家里人，现在求倒是一口一个看在若雪的份上，从头到尾没有人问过萧寒一句，他这3年过得怎么样？萧总，你就让他这么说你以前的家人？他说的每一个字都是事实。他是故意的，装穷装了3年，看我们笑话看了3年。他要早说他是萧氏总裁，我们至于去求周子璇吗？至于被拦在门口吗？至于坐那个小房间看直播吗？这一切都是他害的。美兰，你骂了他3年，现在说这些有什么用？你闭嘴！你从头到尾就知道叹气。你要是能撑起林家，我用得着去求周子阳，用得着去求萧寒。爸说的对，你骂了他3年，我没有帮他说话，这是事实，跟他是谁没有关系。你什么意思？你现在倒替他说话了？他把你甩了，把你关在小房间里，看他在台上风光，你还替他说话？我不是替他说话，我是在说我们自己。妈，今晚穆晚秋说的那些话哪一句是假的？那个女人才认识他几天，她有什么资格？她说我有1000多天的时间来认识她，我没有，我认识的是你嘴里的废物。现在回想起来，她很多次都想对我说明身份问题，但都被我不耐烦地打断了。我想了一路，她说的对，这3年你每次骂她废物，我都觉得不舒服，但我也觉得她确实只是个保安。你骂的难听，但你没说错，我嘴上不说，心里跟你想的一样，所以我没有帮她说话，因为我也觉得她不值得我为你跟她吵架。然后今晚我看到他在台上，所有人都给他敬酒，所有人都叫他萧总。那一刻我心里想的不是他骗了我，是他从来没有对不起我。若雪，你站住！你被他洗脑了你！美兰，若雪说的对，这3年是我们对不起人家。你猜他们现在在说什么？不是在后悔。张经理，我们林氏实业跟贵行合作这么多年，从来没有逾期过，这次就是短期周转，3个月就能回款。赵总，不是我不帮忙，你们林氏的信用评级，说实话，这半年一直在往下走。上个月萧氏的合同又被暂停了，系统里都有记录。那是暂时的，萧氏那边我们还在沟通，很快就能续约。您看，我们工厂设备都是现成的，订单一到马上就能开工。赵总，我跟您说句实话，之前贵公司能拿到贷款，不是因为你们抵押物充足，是因为有人给你们做了第三方担保，每一笔贷款担保人签的都是同一个名字。萧寒，他是我们家的。他怎么会？他以前是我们银行的白金客户，他签担保，我们当然放款。但这个月我们收到通知，担保人撤销了所有担保，没有担保。以贵公司目前的信用评级，我很抱歉。他撤销了？他什么时候撤销的？1周前，银行系统同步收到了担保终止函。1周前，他退婚当天就撤销了担保。他不光要退婚，他还要断我们的资金链。妈，够了。张经理，谢谢您的时间。他连担保都撤了，
退婚当天就撤了，他每一步都算好了，先卡合同，再撤担保，把我们逼到银行门口丢人现眼。妈，担保是他签的，3年每一笔贷款都是他在扛，他不欠我们。你怎么还在替他说话？他撤了担保，我们现在连1分钱都贷不到了，工人工资、供应商货款、设备维护全卡死了，你还说他没错？他帮了我们3年，是我们把他赶走的。他没告诉我们他是谁，他要早说。他说了又怎样？他是保安，你骂他废物；他是总裁，你就不骂了，那更恶心。您好，请问有预约吗？我要见萧寒，我是他岳母。抱歉，没有预约的话，你打电话给他，告诉他赵美兰来了。这人谁呀？在人家公司大堂这么闹。这不林氏实业的赵美兰吗？之前被萧氏暂停合作的就是他们家吧？肖总，楼下有一位赵美兰女士和一位林若雪女士要见您，没有预约。不见。赵女士说她是您岳母，在大堂不肯走。让老周去处理。周助理，您来的正好。这些小姑娘不懂事儿，您帮我们通报一声。肖总在楼上吧，我们上去说。赵女士，您今天来有什么事吗？周助理，你跟肖总说，之前都是误会，让他下来见一面，有什么话当面说开。赵女士，晚宴那天您是怎么说肖总的？大厅监控都有记录。肖总在你们家3年，您骂了他3年，现在公司周转不开了，您来找他了。周助理，工厂几哨工人等着开工，供应商天天堵门催款，我们真的撑不下去了。你就让肖总下来一趟，他总不能见死不救吧？赵女士，林氏实业的资质3年前就不达标了，这3年是肖总用个人信用给你们做的背书，你们把情分当成了本分，现在情分用完了，您说他见死不救，肖总欠您的吗？他不欠我们，他装保安，看我们被周子阳耍得团团转，一个字都不说，他就是故意的。现在公司快倒了，他欠我们一个交代。赵女士，请您注意言辞，送2位出去，以后没有预约，不许放行。他小韩就是一个骗子，他把我女儿耽误了3年，现在拍拍屁股走了，他要逼死我们全家。你让他当着我的面说清楚，他要还是个男人就下来。资质不行还能合作3年，那肖总对他们家够意思了，还来闹什么？你不知道了吧？他之前到处跟人说肖总是个保安，现在知道人家是总裁了，又跑来认亲，哪有这么好的事？你们放开我！我是肖氏的供应商，我是萧寒的岳母，他不能这么对我！他就是故意的，他就是故意的，他不得好。妈，他就在上面，我们站在楼下，连门都进不去。他怎么能这么对我？3年，我给他做了多少次饭？妈，饭是他做的。走吧，妈，他不会下来的。你还敢来？赵阿姨，你听我说完再赶我走。我的评审是他驳回的，我是骗子我认，但萧寒耍了你们3年，赵阿姨，你们最恨的人到底是我还是他？赵阿姨，我不是来求你原谅的，我们斗不过他，我们把战场换到网上，用舆论来逼萧寒帮林氏。赵阿姨，你也不想林氏就这么破产吧？进来。他怎么又来了？你别管。赵阿姨负责对外发声，你是前岳母，你打感情牌，我负责操作账号，放大舆论。若雪，你只需要去找他一次，当面问他，不管他说什么，记下来。我不去。你不去也得去，公司都快倒了，你还端着？明天就去萧氏楼下等着，你不去我就死给你看。我去，这是我最后一次帮你，是为了林氏。萧寒，你为什么要装保安？
你是萧氏总裁，你为什么要这样？我妈去公司找你，你为什么不见？3年前我大学毕业，家里要求我隐去身份才能继承家业。我本来想告诉你真相，但你从来没认真听我说过话。林小姐，今天你妈去公司闹，她让老周下去处理，就是想客客气气的请你们离开。她要羞辱你们，有的是更难看的方式，但她没有。你今天来找我，是为了道歉，还是为了让我继续给林家破例？林家的合同，这3年是不是你在暗中帮忙？是，你家资质不达标，每一次续约都是我签的豁免。那你为什么不一直帮下去？林小姐，她帮了3年，你妈骂了她3年废物，你把另一个男人带回家，坐在她做的饭桌上，你还想让她怎么帮？我知道了。他承认了，都录下来了。够了，回来吧。我6岁认识你，你家院子里那棵桂花树，我爬上去不敢下来，你在下面接我，我摔了，你垫在我下面，胳膊上留了一道疤。那道疤还在，你不说，我都快忘了它是怎么来的。12岁搬家，我在后车窗上跟你比口型，你没看清楚，以为我在说再见，其实我说的是我会回来找你。你搬家以后，我在那棵桂花树下坐了一整个暑假，后来给你寄了树叶，你没回信，我以为你把我忘了。我没忘，我只是不知道该怎么回，写了一沓信纸全撕了。后来听说你订婚了，我想算了吧，我把那张树叶夹在日记本里，再没翻开过。那本日记还在吗？在，树叶枯了，但还在。这次听说你退婚了，我心里冒出来的第一个念头很自私，我觉得老天爷又给了我一次机会，所以我跟萧氏联系，主动接了明月湾的项目，不是偶遇，不是巧合。萧寒，我不是来跟你偶遇的，我是来追你的，你听明白了吗？你电话打来那天说下午3点咖啡厅见，47秒就挂了，没给我说一个不字的机会。我知道你不会说不。后来你天天中午带咖啡来我办公室，说是谈项目，图纸早定了，你每天都有新的细节要确认，我没戳穿你。你没戳穿我，是因为你也在等我来。这3年我做错了很多事，退婚之后，我以为我需要很长时间才能重新开始，你没给我这个时间，你推门进来，把一切都拉回了正轨。谢谢你回来。不用谢，我追你不是为了让你谢我。若雪，怎么样？他说什么了？都录下来了。合同是他签的过免，担保是他做的，还有他为什么要装保安？什么时候发？明早8点。赵阿姨，一旦发出去就没有回头路了。这都是萧寒逼我们的。好，我们今天发帖子引流，明天去做专访，我要让他再也翻不了身。若雪，你看那个帖子没有？说萧氏那个年轻总裁装保安住前未婚妻家3年，评论区都炸了。有人骂他人品有问题，有人说肯定有反转。他前未婚妻是不是就是咱们公司？昨晚11点43分，本地商业论坛出现一篇匿名帖，技术部追踪 IP 林家别墅高带，发帖设备注册在周子轩名下。周子轩的手笔。公关部请示，要不要删帖？不用删，不仅不删，不要做任何回应，让他骂够，查清楚所有转发账号，固定证据，等他们把招数一次性用完。是。还有一件事，今天上午赵美兰约了一家本地自媒体，给林小姐录了一期视频专访，预计明天上线。让技术部把所有东西留底。林小姐，
你说这3年完全不知道他的真实身份？不知道，他每天穿保安制服出门，袖口磨白了也不换。我以为他只是那样。晚宴那天发生了什么？我们被带到一个小房间，墙上有块屏幕直播宴会厅里的画面。他坐在主桌上，和另一个女人在一起。我们没有被邀请入席，只是看。他骗了我们，我把他当亲儿子带了3年，他吃我家住我家。他说他想娶我女儿，我虽然嫌他没出息，我是嫌过，哪个当妈的不嫌？可我没赶他走，3年我没让他交过1分钱。他呢？他在我们家装穷装可怜，他要报复我，好冲我来。可他不能这样对我女儿。若雪等了他3年，一个女孩子最好的3年。你去找他对视的那天，他承认了？承认了。我3年，每一天都在他眼里。这男的是变态吧？装了3年。萧氏集团总裁萧寒，记住了，一身黑。等等，这女的说的全是她的感受，事实呢？前面的人都哭成这样了，还事实？你是萧氏水军吧？人家姑娘3年青春喂了狗。萧寒，只要你能帮林氏，我就联系媒体撤销这些通告。他剪掉的，我留着完整的。周子轩用了多少个小号，什么时间发布了什么内容，技术部全记录了。等周子轩的账号全部就位，一个都不能少。周子轩那边的42个小号，技术部已经全部锁定，发帖记录、IP 地址、设备指纹，全部对应，证据链完整。林小姐的专访，技术部做了逐句比对。他来找我的那天晚上是来搜集素材的。你给了他素材，他也给了你。他以为自己录到了你的把柄，但他把最有杀伤力的话留在了你的录音笔里。他的专访放得越大，你的完整音频反噬就越猛。里面是3年来的合同、豁免函、晚宴监控时间线、周子轩账号关联报告、赵美兰发帖记录。发。反击开始了。所以这3年合同全是肖总在扛，林家资质根本不合格。我昨天还在帮林家骂肖氏，现在感觉自己像傻子。林若雪把录音剪了，原话是他妈骂了人家3年废物。赵美兰骂人家保安的视频我看了，那嘴脸。42个小号，这个周子轩是专业水军吧？最惨的是肖总，帮了3年，被骂了3年，退婚了还被前岳母发帖网暴。他哪来的监控视频？晚宴门口的监控他怎么会拿到？萧氏主办方，监控本来就是他们的，我没想到他会留这么久。你没想到？你当初怎么说的？你说监控不可能流出来，现在呢？全城的人都看到我骂他了。专访呢？你说专访发出去，舆论就站在我们这边。现在呢？他把完整录音放出来了，所有人都在说若雪剪录音，你让我们怎么做人？赵阿姨，你冷静。我冷静？你让我怎么冷静？你说你有内部关系，假的；你说评审值快通过了，假的；你说晚宴名额没问题，假的。你所有的话都是假的。我们林家落到今天这个地步，全是因为你。对，都是假的。我骗你的时候，你高兴得很。你坐在这个客厅里跟我一起策划怎么搞臭萧寒的时候，你不是很积极吗？现在出事了就全推到我身上。你滚！现在就滚！滚！我现在能去哪儿？萧寒把我扒得干干净净，连条后路都没给我留。
不行，不能认输，认输就什么都没了。赵阿姨，你现在赶我走，谁帮你收拾这个烂摊子？全网都在骂你，你一个人扛得住吗？我们还没输，萧寒手握萧氏，但云城还有实力相当的沈氏，素来与萧家针锋相对，一直伺机打压萧氏，舆论不利无妨。我们手握筹码，把矛头对准萧氏。你说的是沈家，那个沈氏集团？沈家，那个跟萧家一直不对付的沈家。沈墨州刚掌权，正想找萧氏的麻烦。我们有共同的敌人。妈，不能去。周子轩骗了我们多少次，你还要信他到什么时候？若雪，这次不一样。你每次都是这么说的。妈，你清醒一点行不行？他哪句话是真的？那你说怎么办？坐在家里等死？林若雪，我们林家要完了！你爸那个废物除了叹气还会什么？至少萧寒没骗过我们，他帮了我们3年。周子轩呢？他连自己姓什么都不敢让那个发小说出来。若雪，我对天发誓，你的发誓不值钱。这事儿我做主，你要么闭嘴，要么回房间。好，你们去。什么时候见沈墨州？明天。你就是那个骗子。沈总，过去的事儿不提，我能帮您对付萧寒。他在林家当了3年保安，林氏的产业萧寒全都有经手。只要把这换一个说法，他装保安就不是体验生活，是商业间谍。沈总，萧氏最近竞标的那块地，您不是也想拿吗？只要萧寒名声臭了，萧氏股价下跌，您趁机压价。我凭什么信你？林氏3年的供应商合同复印件有萧寒的签字，他当保安的时候可没少帮忙。同样的材料可以有2种说法。你知道我为什么见你吗？萧寒最近压了我2次报价，我看他不顺眼很久了。但我不和骗子合作，事成之后你拿你的钱，我拿我的地，各不相欠。如果你骗我，你会比萧寒先倒下。萧氏集团今日股价7%跌，市值蒸发逾10亿，一季度该来等获得茶会的重要成分意见。妈，专访的事你再考虑一下。周子轩说沈氏那边有律师团队，不会像上次那样乱剪。不是剪不剪的问题，是你说的每一句话都可能被拿去做文章。你说萧寒窃取商业机密，他偷什么了？林家有什么值得萧氏总裁偷的？妈，你这句话说出去是要吃官司的。你不用管，我已经答应了。少爷，沈氏今天对我们的项目发起竞价狙击，手法很专业，不是临时起意。我们的人查到，沈氏少东家沈墨州在过去2周内与周子轩秘密会面3次。周子轩搭上了沈家，他把林家的事包装了一遍。对沈墨州的说辞是掌握了您在装保安期间非法获取林氏商业机密的证据。这么低端的手段，沈墨州也不会信。但他需要一把刀捅萧氏，周子轩刚好递上去了。沈氏这次动用了杠杆，3个项目同时抬价。如果我们跟，现金流会吃紧；如果不跟，项目被抢，市场信心会崩。收紧所有非核心支出，没有我签字，1分钱都不准动。赵阿姨，车到了，
问题提纲昨晚发您了，重点2个：情感操控和商业机密。妈，你不能去，上次的教训还不够吗？他让你说的话被剪得乱七八糟，最后萧寒把完整录音放出来，全网都在骂我们，你还信他？这次不一样，沈氏是大集团，有律师团队。沈氏是在利用你，他们根本不在乎你说的是真的还是假的，他们只要用你这个人来打萧寒。你到现在还看不明白吗？你让开！妈，你不能去！财经媒体都在跟进，让他们跌到底了，我再接回来。沈墨舟能动用的资金有上限，周子轩能编的故事也有上限。等他们把所有牌都打出来，我们再出。5亿，云鼎集团的名义注资萧氏新能源，不是借款，是股间投资，明天开盘前到账。不行。为什么？这是我跟沈家的事。什么叫这是你跟沈家的事？明月湾是云鼎和萧氏联名的项目，萧氏股价每跌1个点，明月湾估值就跟着缩水。我注资是为了保护云鼎的资产。你把云鼎的流动资金抽出来投给我，云鼎怎么办？如果沈墨舟下一步就是针对你，我不在乎。萧寒，我等了10年才站到你面前，不是为了在今天看着你一个人扛。你习惯了什么都自己扛，但这一次你必须让我帮你，你听明白了吗？有一个条件，明月湾项目利润55分成，合同写清楚，不算人情。成交。萧寒，以后不准再说跟我无关。处心积虑潜入我们林家3年，窃取了大量商业信息，我们把他当家人。他利用了我女儿的感情，他3年没拿过林家1分钱，你让他偷什么？老周，查一下林若雪最近接触了谁。明白。沈少，专访效果很好，下一步我准备让赵美兰再录一期，把萧寒在林家3年的行踪跟萧氏的竞标时间对标，只要时间对得上，不需要证据，暗示就够了。算了，证据不够，再等等吧。他说的机密文件我们核实了，公开年报，外加1份3年前的对外宣传册，没有一样是非公开信息。我们发澄清声明，但传播量不及原视频1/10。把核实结果整理成文件，证据链做沙实，
等肖总指令。专访数据不错，但我要的不是不错，是致命。有没有更硬的料？有。正在整理萧寒在林家3年的完整时间线，把他的行踪跟萧氏的竞标记录交叉比对。暗示不够，我要文件。我再给你1周，如果拿不出能用的东西，你的律师团队和媒体渠道全部收回。别忘了，骗我的代价比骗萧寒大。周子轩教我妈怎么编商业间谍的时间线，怎么把你的行踪跟萧氏竞标对标，全在这里，你拿去。把他的行踪跟萧氏那3年的竞标时间对标，只要时间对得上，不需要证据，暗示就够了。为什么给我？我不是帮你，我是帮我妈。周子轩根本不在乎他的死活，等沈氏把他榨干了，他会像扔垃圾一样扔掉他。我不能看着他被周子祥拖进牢里。林若雪给的，周子雄教唆赵美兰编造商业间谍的录音，备份，但不要发。为什么？等他们把所有的牌都打出来，再等等。明白。沈墨洲那边还在催周子轩出实锤，估计最多再给1周。1周够了。感谢各位出席。今晚请大家来，不是为了吃饭，是想给大家看一段视频。伪造资质，诈骗2家企业共计200万。你告诉我你在南城市做生意，这是你的生意？沈少，那是误会，当年的事已经和解了。和解？判决书上写的是拒不履行，你连法院都敢骗。就知道了，他什么都知道。他知道周子轩是骗子，他一直在等着这一天。肖总，周子轩是怎么搭上沈氏的？您什么时候查到他的诈骗前科？沈墨洲事先知道周子轩是骗子吗？萧氏会追究沈氏的责任吗？3年保安，我学会一件事，看人比看合同准。赵阿姨，给我一笔钱，现金，我要离开云城。你还敢来？你骗我们骗的还不够？我骗你什么了？萧寒装保安是我让你骂的，晚宴闹事是我让你去的，接受沈氏专访是我拿刀逼你的，从头到尾都是你自己做的选择。现在你想撇干净，不可能。要么给我50万现金，要么我告诉媒体，赵美兰主动找我合作。论坛帖子是她要我发的，专访台词是她自己编的。你可以赌一下，看警察信我还是信你。你走吧，之前的事儿我们不追究了。老黎，爸，我已经报警了，警察5分钟到，你要么现在走，要么跟警察解释。算了，美兰，临时倒了没关系，只要我们一家好好的就好。好，我们一家要好好的。林家那边刚报的警，周子轩上门索要50万封口费，推倒了林建国。警察到之前他跑了。林建国怎么样？磕了一下，没有大碍。周子轩现在是惊弓之鸟，沈墨洲断了跟他的联系，全网都在转他的庭审视频。他应该会离开云城。他不会走，
他没有钱，没有身份，外面全是债主，困兽不会自己离开笼子，除非有新的诱饵。派2个人守在林家附近，不用露面。有动静通知我。明白。骗子，骗完林家骗沈家，活该被全网曝光。人渣，南城那200万还没还吧？怎么有脸在云城混？供应商大会上被当众扒皮，看得我爽死了，活该！这种人就该进去蹲着，还敢出来蹦跶。你是谁？沈总让我带句话：萧寒手里有你的把柄，沈总也有，但敌人的敌人可以暂时做朋友。你们上次也是这么说的，然后当着全城的面把我扔了。上次是你自己的案底被翻出来，不是沈总不保你。现在全网都知道你是谁了，你觉得谁还会给你第2次机会？萧氏集团明月湾项目的标书，核心数据，沈总需要核心数据，你扮成清洁工去进去，有人给你工牌和门禁卡。事成之后，50万现金，外加1张去国外的船票，做还是不做？周子航昨晚来我家要钱，被警察吓跑了，但我觉得他不会善罢甘休，他可能还在跟沈氏联系。我知道，你知道？沈墨舟不会因为一个供应商大会就收手。周子勋是他的弃子，但弃子有弃子的用法，把他当死士用。事成了，沈墨舟得利；事败了，沈墨舟撇干净。你为什么来告诉我这些？我不是帮你，周子轩把我爸推倒在地上，我不想再看到这种事。不管你信不信，我来是因为这一次，我想把对站对。知道了，这段时间你和你家里人尽量少出门。萧寒，你小心。少爷，沈墨舟恐怕不会善罢甘休。沈氏和我们都盯着明月湾项目，这2天盯紧办公室，他的下一步很可能是标书。哎，新来的，工牌呢？他是跟我来的，帮我搬几箱旧文件，跟你们后勤报备过了。何雪，谢谢你。萧寒没猜错，周子轩果然会铤而走险来偷标书。姓刘的没骗我。19亿8千万，上回沈墨舟输就输在不知道底牌。萧寒，你也有把底牌露出来的一天。地基验收通过了，2期方案我晚上看。知道了，忘了关。少爷，鱼咬钩了。他拍了标书，复制了硬盘数据，安全退出，没有发现异常。就是让他偷，
沈墨舟不是蠢货，假赵庄他一眼就能看出来，真吊庄给他，他才会把钱全砸进去。明白。安保部那边已经录了完整监控，门禁记录也备份了。这份标书的数据跟萧氏之前公开的报价风格完全吻合。那是当然，我从他办公室电脑里直接拷的。沈少，这回是真的。刘秘书，通知投资部，按这份标书的数据制定明月湾地块的竞标方案。我们要比萧氏高出这个数。你这次做的不错，50万下午到账，传票明天给你。不过，你要是再让我失望，传票可以改目的。沈墨舟宣布全力压住明月湾地块，竞标方案的数据跟明月湾真实标书高度吻合。萧寒，你到底做了什么？我让他偷了一份标书。你让他偷真的？假标书沈墨舟一眼就能看出来，必须是真的，他才会信。你连我也瞒着。明月湾是云顶和萧氏联名的项目，我是合作方。你设局钓鱼，连鱼饵是什么都不告诉我。知道的人越少，戏越真。那我呢？我也是你戏里的棋子，需要的时候就摆上去，不需要的时候就搁在一边。你说过不准再说跟你无关，现在倒好，从头到尾都跟我无关。少爷，沈墨舟今天下午在董事会上力排众议，决定把明月湾地块的竞标预算摘加到最高档。他完全按照我们给他的数据在做方案。他信了？是，他信了。收网的时机，等他投完标，等他签完合同，等他把沈氏账面能动的钱全锁死在这个项目上，再收，1分都不能少。明月湾地块当前报价，沈氏集团16亿7千万。还有加价吗？18亿4千万。萧寒自己不来，派个助理来抬价，18亿6千万。18亿8千万。19亿，19亿，第一次，19亿2千万，20亿，20亿第一次，20亿第二次，20亿第三次，成交！萧氏集团。沈少，这次是意外，萧寒肯定在中标价上做了手脚。你给我的标书是假的！沈总，是你自己贪心，关我什么事？标书是你让我偷的，预算是你自己定，从头到尾都是你自己的决定。把它扔出去！今晚有空吗？吃饭。我把整件事都告诉你。好。假标书是老周放在桌上的，他知道是假的，但不知道真的数据是多少。沈墨舟按那份标书做的预算，上限19亿，我的底价是20亿。所以老周也不知道底价？不知道，知道的人越少，演得越真。下次提前告诉我，我不需要知道所有细节，但我要知道你在做什么。
没有下次。活该！这个骗子，骗了我们那么多次，终于有人收拾他了。骗子，没一个好东西。明月湾项目审视退出。我知道你们想问什么，报价差了1个亿，萧寒卡在我够不到的位置，输了就是输了。从现在起，明月湾所有相关工作停止。在座各位有意见吗？散会。我输了，认栽。明月湾是你的，审视退出。我今天找你不是为了明月湾，周子轩还在外面，他敢耍我，他必须进去。你要我做什么？联手做掉他。你也不想他再折腾吧？他有你的行踪记录，有林家的照片，他手里能拼凑的东西太多了。我不和你这种人联手。你去哪里了？见了沈墨舟，他约我，说想跟我联手对付周子轩。你怎么说？我说我不和这种人联手，我和他之间各凭本事。这次算你诚实，没有瞒我，也没有事后才说。你上次说了，不准再瞒你。记得就好。拉黑了是吧？好好的很。你还敢来？滚！再敢来，报警！听见没有？若雪，若雪，你帮帮我！最后一次，我给你钱，我把所有东西都给你。萧寒，你毁了我的一切。沈墨舟把我当垃圾，林家把我当狗，全程都在看我的笑话。你凭什么？凭什么最后赢的是你？我没路了，你也不配有路。闪开！萧寒，你别动，别动。没事，皮外伤。你怎么样？你问我怎么样？你手臂全是血。差一点，就差一点。闭嘴！救护车呢？看我。没事，真的。你本来可以不走到这一步。走到哪一步，我早就没路了。你底子不是我抖的，是你自己欠的债，早晚会追上你。去医院。吓到你了。下次再推开我，我跟你没完。法院那边有消息了，数罪并罚，诈骗、
盗窃商业机密，加上故意杀人未遂，判了15年。他的路是他自己选的。你推我那一下，万一没躲开呢？那不是躲开了吗？小韩，我不会让任何人因为我的事受伤，尤其是你。从周子轩第一次出现在林家，我就知道他迟早会走到这一步。我只是没想到他蠢到用这种方式。也好，省得我们再等。周子轩判了15年，废物就是废物。但明月湾这块地，我咽不下这口气。萧寒用一个假雕书让我在全城面前丢尽了脸。萧氏拿下明月湾后，并没有立刻吃启动，等资金。他跟我竞价到20亿现金流必然吃紧。银行那边你去打招呼，开发贷能拖就拖。还有一件事，萧氏传出消息要出售旗下连锁餐饮品牌观澜阁，接触了好几个买家。观澜阁，那是萧家老爷子起家的产业，他真舍得卖。消息说是现金流压力太大，银行贷不下来，只能割肉。萧寒会割肉，上次他说卖，结果是设局让我忘了。这次又是观澜阁，派人盯紧，有买家出价立马告诉我。他不是要演戏吗？我陪他。少爷，开发贷审批被压住了，3次补充材料都被退回，是沈墨洲打了招呼，观澜阁风声放出去了。3家投资人表示兴趣，2家约了下周看账，把戏做足，账本准备好，店面配合考察，报价咬住5个亿不松口。沈墨洲会不会咬钩？他不信也不要紧，他周围会有信的投资人、股东、合作方，只要有人信，他就得跟上。他不是要落井下石吗？我给他挖好井，让他自己跳。墨洲，萧家要卖观澜阁，圈里好几个都想接手。你找我是想合伙？李叔，这消息真假还不好说，万一是萧寒设的另一个套，我看不像假的。明月湾压了他20亿，萧氏内部财务报表上个月就显示现金流收紧。怎么，你有兴趣？我只对落井下石有兴趣。萧寒想卖观澜阁，谁出价我都加1成，让所有人知道跟沈氏竞价没结果。等他卖不出去，我再以收购方的身份出现，不是议价，是压价。你想过没有？万一萧寒根本不想卖，观澜阁只是个饵呢？所以我不直接出价，我让买家们出不了价。萧寒要是真缺钱，拖不起的是他。他要是不缺钱，银行开发贷被我压着，明月湾的资金缺口怎么填？他总得选一条路，不管他选哪条，我都等着。沈墨洲的人开始接触那家投资人了，让他接触，他每多花1分精力在观澜局上，就少1分精力盯明月湾。等他反应过来，我们的楼已经盖从远处地面了。总裁，观澜阁是我们现金流最稳的板块，年利润8000万，真要卖？谁说我要真卖？风声放出去3天，4家表达了意向。沈墨洲的人一直在通过中间人打探，但他自己还没动静。他会来的，他不会买，但会想办法让别人也买不成。我要的就是他出手。我不太明白，沈墨洲以为我缺钱，他要趁火打劫，就一定会想办法压观澜城的价，或者搅黄交易。等他出手，我们就知道他下一步棋落在哪了。观澜阁是饵，不是肉。确定了。萧氏在接触3家意向方，开价12亿，催得很急，希望1个月内完成交易。急就对了。明月湾压了他至少10亿，银行开发贷又被我卡着，他不急才怪。给我约李总，告诉他，观澜阁的收购，我有更好的方案。你想联合收购？不，我要让他割。
拖到萧寒山穷水尽，再把价格压到8亿以下，到时候不是他卖不卖的问题，是他求着我们买。莫周，你把我约来，不会是想跟我抢观澜阁吧？李叔，我是来帮你的。萧寒开价12亿，正常估值至少15亿，他为什么急卖？因为缺钱。趁火打劫的事儿，我不擅长。不是趁火打劫，是观望。他被掐住了喉咙，等3个月，12亿变8亿。你我不联手，你只别急着买，让他急。你跟萧家的恩怨，我不想掺和，但你说的有道理，做生意不急在一时。3家意向方今天全部撤回了意向，理由各不相同，但时间点太巧了。沈墨舟出手了，他通过商会的关系给3家都递了话，原话是：萧氏听不过半年，现在买就是高位接盘。很好，他以为掐住了我的喉咙，但观澜阁本来就不是我要卖的东西，我放这个诱饵，就是想看他会不会咬。现在他咬了，你觉得他下一步会做什么？他会等你撑不住，然后以救世主的姿态出现，用极低价收购萧氏更核心的东西。对，但他不知道，明月湾的资金，我在拿地之前就准备好了。3个月前我就谈好了工资，钱我从来没缺过。观澜阁从头到尾都是套的就是他沈墨舟。我要让他以为自己赢了，把沈氏全锁在这条线上，然后再打疼他。若雪，有时间吗？我想请你喝杯咖啡。穆总，叫我晚秋就好，不是为了公事，只是想跟你聊聊。好。若雪，我找你不是为了聊萧寒。你从林氏离职后一直在找工作，我这边有个位置，云顶设计部副总监。明月湾1期的方案你做得很好。为什么帮我？因为在你站出来给你妈录音的时候，在你挡在门口不让她去接受专访的时候，你做了很多人一辈子都不敢做的事儿。而且，我不认为你是敌人。若雪打电话回来，说在云顶上班了。云顶，穆晚秋的公司。美兰，咱们做错了很多事，若雪是对的，萧寒没有对不起林家，是咱们对不起他。我不求你认错，但以后别再骂萧寒了。萧总，3家意向方全部撤回，观澜阁在市场上已经没人敢碰了，不卖是卖不出去吧？沈总对萧氏的资金面很关心，全云城都关心。明月湾拿地20亿，银行开发贷又被卡住了，
我很好奇肖总打算怎么撑下去。沈总，做生意不是靠猜的。你做了这么多，明月湾的开工仪式照样如期举行，不如留点精力想想审视下一季的报表怎么跟股东交代。沈总既然这么关心，不如下周一来看明月湾的开工仪式。忘了告诉沈总，明月湾的项目资金我在拿地之前就备齐了。银行的开发贷是锦上添花，不是许总看的。肖总刚才忘了说，开工仪式也给沈总留了位置，第一排正中间，方便你看清楚。观澜阁从头到尾都是套，他就是要让我把所有注意力都放在等他资金链断裂上，后他在别的地方做完了所有布局。小韩，你赢了这局，但沈氏能跟萧家斗这么多年，不是只靠我一个人。爸，我这边遇到点麻烦，萧家那个小子比我们想的难对付。早就跟你说过，不要跟萧家硬碰硬。如果你还想继续，去找你二叔。但我劝你适可而止。适可而止？他让我在全城面前丢了2次脸，明月湾1次，今天1次，适可而止？刘秘书，订机票，我要去见二叔。他在南城有一些资源，或许能帮我翻盘。少爷，沈墨舟订了去南城的机票，他二叔沈崇明长居那边，手上有几个投资基金。请外援。沈崇明当年跟老太爷交过手，在南城有些根基，不怕兵来将挡。全城媒体都请了，沈墨舟来不来？他会来，他不会错过任何看到我失败的机会。只可惜他看不到。我有时候觉得你跟沈墨舟在下盘棋。他在追我，我只是跑得比他想的快一点。沈墨舟要想继续斗，我奉陪，但他得想清楚，下一局赌注就不只是明月湾了。被你爸一个电话打过来，我就知道你在云愁吃了亏。说说，那个萧家小子怎么你了？二叔，明月湾这块地他设套让我钻，全城都在看我笑话。20亿拿地，他资金面不紧，我压了他的银行开发贷，又搅黄了他卖资产。我以为他会撑不住，不需要那笔钱。他在商会上当着全城人的面宣布开工。有意思，这小子比他爷爷还难缠。不过墨舟，你犯的错不是上了他的当，是你把自己摆在明处跟他打。二叔的意思是，他在云城扎根深，你正面冲撞必输。要打，从外往里打。他在南城有融资渠道，那就把他的渠道掐断。我在南城商界经营了20年，他那些资本总有一个口子是我能碰到的。你要打，我帮你，但不是帮你逞能，是帮你赢。二叔，我什么都听你的。那就记住，商战不是拳击，是下毒，慢但致命。少爷，沈墨舟果然和沈崇明联手了。沈墨舟请他出山，下一步棋不会落在云城。我们那笔融资合作方是南城的汇亚资本，
如果沈初明在南城有影响力，他完全可能掐断慧亚的通道，或者更狠，用比我们更优厚的条件，把慧亚的合作商撬走，再回头来压我们。少爷，要不要提前跟慧亚那边打个招呼？不用，让沈墨轩折腾，他把精力放在南城，云城就空了。他掐我的资金，我抄他的后院。沈氏在云城有3个核心项目：商业地产、物流园，还有一个刚签的旧城改造。你派人把这3个项目的供应商和合作伙伴名单拉出来，釜底抽薪。二叔谈妥了，慧亚有个股东是他老搭档，愿意压萧氏的融资额度，条件是拿二叔基金的低成本资金。那萧氏的融资被掐断了，不过这只是第一步。萧寒现在最值钱的资产就是明月湾，地拿下来了，还没开建。如果这时候上游材料涨价，中游供应商被我们控制，下游销售区渠道被我们锁死，他会怎样？工期拖延，成本暴增，预售回款达不到预期。对，他融资被掐，国内银行开发毯又被我压着。如果明月湾再出问题，他就真的四面漏风了。可是萧氏毕竟家大的业大，家大业大经不起持续性流血。我要的不是一击毙命，是让他慢慢瘦，瘦到撑不住。二叔说的对，商战不是拳击，是下毒。慧亚那边的变动我知道了，没关系。替我转告陈总，合作暂停可以，但我希望他不是因为沈竹昌的压力增长。如果是的话，以后慧亚想再进萧氏的门就难了。少爷，沈墨洲动了我们在明月湾的几家供应商，抬了建材报价。建材？沈氏在云城有一家控股的建材公司。是，沈氏建材占了云城市场30%份额。如果沈墨洲让他们在供货上卡我们，他不会直接卡，他会抬价或者用次品冲好，他喜欢阴的。老周，查一下沈氏建材的股权结构，他们是不是全资控股？不是，沈氏持股43%，剩下57%在几个自然人股东手里。找到那些自然人股东，用分散账户收他们的股份。少爷是想，他想从供应链上卡我，那我就拿他供应链的命脉。等他发现的时候，沈氏建材就不全是他的了。沈总，有问题。沈氏建材那边3个自然股东里的2个，今天同时提出要转让股份。买发是一家新注册的投资公司，法人是外地的，查不到源头。什么时候的事儿？就是今天上午。如果这2个人真的卖了，对方就能拿带22%，加上散户，可能会逼近30%。查这家投资公司背后是谁？已经在查了，但目前只能查到法人和注册资本，股东结构还没公开。萧寒，一定是他。少爷，沈氏建材那边2个自然人股东都签了，加上从2级市场收的散股，我们拿到了24%。24%，够进董事会了。够。而且沈墨洲现在还不知道是我们，他只查到那家投资公司的法人，股东结构我们做了3层填叠。给他一点时间查，等他查到的时候，就是我们进沈氏建材董事会的时候。沈总，查出来了，那家公司的最终受益人是萧氏旗下的一个资产管理账户。他抄我的后院，他是算好的，从
从头到尾都是算好的。沈总，现在怎么办？沈氏建材是我们在云城最重要的实业板块，如果被他拿走话语权，我不会让他拿。二叔，我这边出事了，萧寒收购了沈氏建材24%的股份，下一步就要进董事会。急什么？24%够进董事会，但不够控股。他进董事会，你就让他在董事会里待着。我有办法让他待不下去。什么办法？沈氏建材最大的客户是谁？是南城那几家地产商。如果他进了董事会，我就让那些客户集体换供应商。到时候业绩暴跌，他手里那24%就是烫手山芋。明白。沈氏建材的事儿，我听老周说了，你拿了他1/4。是，但沈崇明不会做事。沈氏建材在南城有稳定客户，如果沈崇明从那边施压，让客户集体撤单，沈氏建材业绩会暴跌。那怎么办？我接手那24%的时候，要的就是沈氏建材的供应链。如果沈崇明撤掉南城客户，我就把沈氏建材的产能转向明月湾。明月湾刚开工，用材量足够消化他们的产能。所以你是两手准备？我要的是他整个后院。萧寒，你有没有发现你这2年越来越像你爷爷了？什么意思？老太爷当年跟沈家斗的时候也是这样，表面不动声色，肚子里早就把棋下了10步。你这是在夸我？我是在提醒你，下棋的人容易忘了，身边的人也在棋盘边上。你是下棋的人，不是棋子。萧总，你今天来是以什么身份？沈氏建材股东，24%合法合规，沈总不会忘了。好，那就请萧总旁听一下南城3大客户今天上午同时发函撤单。沈氏建材下季度营收预计下滑40%，萧总这笔投资可能要亏，是吗？南城客户撤单，产能闲置，正好明月湾需要足够量的建材，沈氏建材下半年的产能我全包了。你用我的公司给你的项目供货，我买你卖，公平交易。沈总作为大股东，应该高兴才对。萧寒，你别太过分！过分的不是我，是你二叔先动的南城客户。协议拿到董事会上表决。好，董事会表决通过了，明月湾从沈氏建材采购，价格比市场低1成。沈墨舟什么表情？就像吞了一只苍蝇。你拿着他的股份，用他的公司给你的项目供货，价格还比市场低，他得气死。死不了，但应该会消停一阵子。消停不了，沈崇明还没亲自下场呢。南城那边才是硬仗。我知道，所以我准备去一趟南城。什么时候？下周。我跟你一起去。不用，不准说跟你无关。上次我跟你说过，下次再推开我，我跟你没完。好。老林，那笔钱会亚撤了，萧氏的融资断了。但我听说萧寒那小子又在沈氏建材上动了手脚，拿了我侄子24%的股份。这事我听说了，沈墨舟那小子还是太年轻，年轻就得吃点亏，不亏不长记性。崇明兄准备亲自下场。我在南城待了20年，商圈我比萧家熟，他想在这里找到新的融资渠道，我就让他一个都找不到。跟圈里打声招呼，萧氏在南城的所有业务全部封杀，谁帮他就是跟我沈崇明过不去。
不好打。沈崇明在南城的影响力比我们预估的大，约了5家投资机构，3家直接拒绝见面，2家见了，但态度暧昧。预料之中，这一趟本就不是为了融资。那你的融资计划？沈崇明封杀我，说明他把我当对手了。我想看的是，他封杀我的同时，自己的防线在哪里？找到了吗？找到了。沈崇明的投资基金主要投在3个领域：橡胶、棕树油和物流。其中橡胶板块，他依赖一家印城的供应商。那家供应商跟我爷爷时代的萧氏有过合作。你是想？对手的对手可以做朋友。萧家，我跟你家老太爷打过交道，他做生意公道。沈朝明当年抢我橡胶园的就是他。韩先生，沈朝明在南城封杀萧氏，但他封杀不了所有人。萧氏愿意恢复跟您的合作，而且条件比沈朝明优厚。优厚多少？收购价高出市场1成。唯一的条件是，从沈仲明的供应链里退出来。告诉你们，萧总，我跟沈朝明有20年旧账，这笔账我帮他算。喂，印城橡胶园断供，韩老头子怎么突然？萧家，萧寒那小子去了印厂。好小子，抄我侄子的后院不够，还抄到我头上来了。少爷，印城那边谈妥了，韩先生愿意全面恢复与萧氏的合作。沈崇明的橡胶供应链出现缺口。很好，下一步是物流。沈明在南城的物流网络靠的是马家的航运公司。明白了。你在印城挖他的橡胶，在南城挖他的物流，你在拆他的整个商业版图。他封杀我，我就拆他的墙。他封的越多，拆的越多。你打算什么时候回云城？不急，沈墨舟一个人在云城撑不了太久，等他乱起来，我们再回去。沈总，沈氏建材上季度营收增长了15%，但利润反而下降了5%。为什么？因为萧氏的那个供货协议价格比市场低1成，出货量大但不赚钱。他在用我的公司给他的项目当廉价供应商。二叔那边有什么消息？南城客户撤单之后，部分产能转移到了明月湾，但沈氏建材在南城的市场份额从3成跌到了1成。萧寒人在哪儿？南城，据说见了5家投资机构，还在印州跑了一趟。他在外面拆我二叔的墙，我在家里被他当廉价供应商，这个局到底是谁在打谁？我宣布一个决定，沈氏将暂停在南城的部分业务，把资金和精力集中回云城。沈总，南城是我们最重要的市场。我知道，但沈氏在云城的根基正在被萧寒蚕食，沈氏建材被他拿了股份，明月湾用我们的公司当廉价供应商。如果我们再不回来防守，到时候别说南城，云城都保不住。我会跟二叔解释，现在把所有人的精力都调回云城。妈，你找我。若雪，妈想问你，如果妈想跟萧寒道歉，你觉得他会见我吗？妈，我知道太晚了，我知道我做了太多错事，但周子轩差点撞死他那天晚上，我1宿没睡。我在想，如果他真出了事，我这辈子连说句对不起的机会都没有。他会不会见你，我不知道，但你可以试试。肖总，楼下有位女士要见你，她说她叫赵美兰。让她上来。请坐。萧寒，我是来道歉的。我知道道歉不值钱，我知道我做的那些事儿，骂你，让周子轩害你，去录专访污蔑你，不是一句对不起能弥补的，但我还是得来。你在林家3年，供应商舌头客户关系都是你半夜加班弄的，我当时就是瞎了眼。张阿姨，过去的事。周子开车撞你那天晚上，我1宿没睡。如果你真的死了，我这辈子连句对不起都说不出口了。我欠你的不是一句对不起，是那3年把你当仇人。我不求你原谅我，我知道不配，我就是来告诉你，我知道错了，建国也知道了，我们全家都知道了。赵阿姨，那3年我不是为了听一句谢谢或对不起去的，
我只是做了我该做的。你刚才说欠我3年，但我从来没有觉得你们欠我什么。我去林家是我自己的决定，留下来也是我自己的决定。过去的就让它过去吧。他来找你的时候，我以为你会让他走。我也以为我会。为什么没有？他老了。3年前我第一次去林家报道的时候，他染着黑头发，骂人的时候中气十足。今天他站在我面前，头发白了一半，3年把他也磨老了。人做错了事，能站在错事面前说一句我错了，不比自己扛3年容易。莫州，你撤回云城是什么意思？南城这边我正在布局。二叔，云城守不住了，萧寒拿了我建材公司的股份，用我的工厂给他的项目供货，还挖了我在云城的好几个供应商。我再不回来，连大本营都没了。印城那个韩老头子被他拉走了，我的橡胶供应链断了一个口子，我准备直接对萧氏在南城的账户动手。怎么动手？我有办法让他南城资金冻结3个月，3个月够你做什么？够我把他从沈氏建材董事会踢出去。那就3个月，时间不等人。少爷，出事了，我们在南城的账户被以配合调查名义冻结，冻结期3个月。沈朝明是，他在南城的关系网比我们预想的深。这笔钱虽然不算大，但涉及明月湾的几个境外设备采购，时间上会很紧。他以为3个月能干什么？把我从沈氏建材董事会踢出去，还是让沈氏建材的股东集体倒戈？都有可能。沈氏建材虽然我们拿了24%，但沈墨洲手里还有43%。如果他想通过决议，需要说服其他股东。沈氏建材的股东里，除了我们之外，还有一个是独立投资人，姓孙。这个人不站队，只看利益。少爷的意思是，去约孙总。孙总那边我去谈，如果他站在我们这边，加上我们的43%，足够把萧寒挡在核心决策之外。可孙总这个人很难搞，他跟了沈氏建材10年，从来不站队。不站队是因为价码不够。肖总，你给我开的条件不错，但沈墨洲那边也找了我，说如果让你继续在董事会，南城客户回不来，沈氏建材的业绩会继续下滑。为了逼我退出，沈长明主动让南城客户撤单，这些客户不是被市场抢走的，是被沈长明自己推出去的。一个为了商战不惜自残的公孙总，觉得他能走多远？我跟沈墨洲不一样，我进沈氏建材不是来夺权的，我是来合作的。明月湾的供货协议已经证明了，萧氏能带给沈氏建材的订单比南城客户稳定得多。你在说服我？不，我再给你看2条路，一条是跟着沈墨洲继续用自残的方式打商战，另一条是跟着萧氏，把沈氏建材做成云城最大的建材供应商。沈墨洲还是太操之过急了，再这样下去，沈氏不保啊！今天的议题只有一个，是否维持与萧氏的明月湾供货协议？我认为该协议价格过低，严重损害公司利益，建议终止。孙总，我不同意。明月湾供货协议虽然单价低，但总量大，回款快，违约风险为0。相比之下，南城客户的撤单是我们自己造成的，为了商战自残供应链，这才叫损害公司利益。孙总，沈总，我跟了沈氏建装10年，我最在乎的不是你们叔侄俩的商战，是公司能不能赚钱。肖总的供货协议比那些被你自己赶跑的南城客户靠谱。散会。莫州，资金冻结还在有效期，你那边进展怎么样？二叔，我输了，供应商被他挖了，建材公司被他入了股，我在董事会上动议被他否决了。云晨，我没有牌了。输了就输了，商场上没有谁一辈子不输。你回来，
南城这边，我不回去。我输给他，不是因为我不如他，是因为我一直在恨他，恨他赢我，恨他比我强，恨他在商会上让我丢脸。我做每一个决定都是为了报复他，而不是为了赢。报复和赢是两件事儿。二叔，帮我一件事儿，把南城那个冻结令撤了吧，我不想再打了。好。少爷，南城账户解冻了，沈朝明主动撤的。知道了。结束了。沈墨舟撤了，他在董事会上输掉的那一刻，眼里那种东西，不是愤怒，是没了。一个人的眼睛里没了东西，就真的不会再打了。你呢？你眼里还有东西吗？有，明月湾下周封顶，云顶的联名方案还需要改。林若雪那边的设计稿，你上次说她做的不错，非常好，我觉得可以让她独立负责3期。那就让她做。妈，爸，我回来了。洗手吃饭，今天做了你爱吃的糖醋排骨。妈，萧寒说明月湾3期让我负责，那你就好好做，别给他丢脸。不过去说2句。不用。也是，各有各的日子要过。少爷，明月湾2期预售数据出来了，开盘当天去化率70%，刷新云城纪录。2期之后，明月湾还剩最后一块地，我想把它做云城第1个零碳社区。零碳社区投入会很大，所以才要做。萧氏不能只做赚钱的项目。明白，我去联系设计院。明月湾封顶后，萧氏在云城商业地产已经是第1。下一步，不扩张，做整合，把沈氏建材的供应链和萧氏的开发能力打通，成立独立供应链公司，萧氏控股，原股东参股。沈墨舟那边会有什么反应？他专心做物流，沈氏建材他早就没有话语权了。我跟他之间没有需要解决的事了。那你准备什么时候启动？下个月。供应链打通之后，明月湾3期零碳社区的成本能降下来至少1成。零碳社区的方案，肖总提了要求，我正在做概念稿。核心是能源循环系统，太阳能、雨水收集、地缘热泵。但我想加一个东西，社区农场，屋顶种菜，居民自己管。社区农场，这个想法有意思。我在幼儿园项目上做过小菜园，我想把这种体验放大到社区尺度。若雪，你这2年进步很大。从明月湾3期到零碳社区，你的设计方案越来越有自己的风格了。以前不知道自己能做什么，现在知道了，就是画图，安静画图。沈总，第3季度物流板块营收同比增长15%，南城那条新线签了3家客户。南城的客户合同条款都按标准来吧，都是标准合同，没有特殊条款。好，以后沈氏所有的合同都按标准模板来，一份合同藏一个陷阱，短时间能占到便宜，
长时间没人敢跟你做生意。我以前不懂这个道理。小韩，是我，有时间吗？想跟你聊聊。物流园我做了2年，算是站稳了，但沈氏的仓储网络集中在云城周边，往西300公里全是空白。我想跟你合作，你的商业体需要物流配送支持，我可以给你低于市场价的长期合约，条件呢？没有隐藏条款，标准合同，利润3-7，我3你7。沈墨舟，你变了。这2年我想明白一个道理，商场上耍手段或许能赢1次，但想一直赢，只能靠真诚。我以前总以为压你一头就能赢你，其实赢你不是目的，把事做好才是。合作愉快。合作愉快。晚秋啊，阿姨记得你小时候来我们家玩，最喜欢吃桂花糕，今天特意做了，你尝尝。好吃，跟小时候一个味道，那就多吃点儿。韩儿这小子从小就闷，也不知道怎么追女孩子，你多担待。妈，怎么了？我说错了？别理你妈，来喝酒。这个姑娘不错，什么时候把事儿办了？快了，我准备下个月求婚。戒指买了？买了。那就好，你妈等这天等了10年。你小时候穿校服的样子还挺好看。我妈给你看了什么？什么都看了，你穿开裆裤的照片也有。穆晚秋，10年前你在卡车后车窗上跟我说了一句话，我没听清。后来你站在露台上跟我说你是来追我的，我听明白了。今天我想问你一句，你愿意跟我过一辈子吗？你知道我等这句话等了多久？你闺女现在有出息了，设计的大楼上了财经新闻，挺好，她高兴就好。爸妈，你们怎么来了？路过，你忙你的，我们就是看看。闺女，你现在开心吗？开心。爸，我现在真的很开心。沈总，跟肖氏的合作签约仪式定在下周3，媒体那边都通知了。新闻稿怎么写？2家企业战略合作，共建西部物流网络。加一句，就说沈氏集团将始终坚持诚信经营，与合作伙伴共同发展。沈总，这句话以前沈氏从来没有用过。以前没用过，现在用，以后都用。今天有几个会？明月湾零碳社区电机供应链公司挂牌，都赶在同一天了。
谁让你把摊子铺这么大？你后悔吗？后悔什么？后悔追我，以后的日子可能都这么忙。我追你的时候就知道你是什么人，忙就一起忙，反正都在同一栋楼里。这棵树还在。我小时候每天放学就在这棵树下写作业，我爸在那边修自行车，我妈在屋里做饭。你离开后，我回来过很多次，也站在这儿。你从来没说过，你也没问过。10年前你在这棵树下许了什么愿？你怎么知道我许了愿？你闭着眼睛站了很久，我在巷子口看见的。我许的是让那个骑自行车的男生记住我的名字。记住了，每一个字都记住了。对了，我爸妈他们要回来了，想和叔叔阿姨见一面。好，我来安排。肖大哥，我跟婉球他妈在国外这些年最放心不下的就是他。他不跟我们出去，非要留在云城，问他为什么，他也不说。现在知道为什么了？知道了，值得。叔叔阿姨，我敬你们一杯。这俩孩子都闷，一个比一个不爱说话，以后过日子怕是客厅里安静的像没人似的。那也好，不吵架。这块地就是明月湾，我在国外看了新闻，说是云城最好的社区，还在建。零碳社区下个月奠基，完工之后，这里是云城第一个自循环能源的住宅区。婉秋跟你一起做。他是云顶的负责人，明月湾从1期到3期，他每一个方案都参与了。花架放左边，右边留给桂花树。婉秋画的对。你又懂了？我不懂，我看热闹还不行。我女儿交给你了。叔叔放心。该改口了。爸。10年前我从这棵桂花树下经过，你在等车，我骑过去，又绕回来，绕了3圈。你从来没告诉我。现在你知道了。从那天起，我做每一个决定的时候，都留了一个位置给你。我等了10年，等的不是你变成什么样子，是等你终于看到你自己，看到那个值得被喜欢的人。结束了。明天干什么？零碳社区奠基，供应链公司挂牌，沈氏的西部物流签约。我不是问工作，我问的是我们。明天起一起上班，一起下班，一起吃饭，一起看工地。你在云顶画图，我在消室开会。中午你来我办公室，或者我去找你。跟以前一样。不一样。哪里不一样？以前你追我，以后我陪你，每天都是。